驯服每一头怪兽，他们说要缝好你的伤，没有人爱小丑。为何孤独不可光荣，人只有不完美值得歌颂。谁说我们满身的不算英雄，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富贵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不肯哭一场，爱你破烂的衣裳却敢堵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缺口都一样。骑马黑马，这褴褛的披风，战马刹那，你最卑微的梦，是那黑夜中的无言一日怒吼。谁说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？他们说要戒了你的狂，就像砸掉了武功。他们说要顺台阶而上，而代价是低头。那就让我不可乘风，你一样骄傲着那种附庸。谁说退役平凡的不算英雄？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不肯哭，爱你破烂的衣裳却敢堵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缺口都一样。骑马黑马，这褴褛的披风，战马战马，你最卑微的梦，是那黑夜中的无言与怒吼。谁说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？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不肯哭一场，爱你来自于蛮荒，一生不借谁的光，你将造你的城邦在废墟之上。去吧去啊，你最卑微的梦，战吧战吧，你最孤高的梦，是那黑夜中的无言与怒吼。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。有人让我反省自己，可我日三省吾身，发现错不在我。有人说我大魔王，可我不过爱沉吟两秒的吸人机，用喷子远方的鞭刑负责停止老子进午夜，在恶大的地方空发起身心混乱，其所谓然后变出失败，最后再去之别的缘。哎，老板，这个煮鸡蛋怎么卖啊？煮鸡蛋啊，1.5块一个，3块钱两个，10块钱六个，找你1块钱。麻烦您给我拿三个，小本经营，概不赊欠。在下先失陪，英俊一席话，浪费了我宝贵的10分钟。一次讨厌前面的人很多，保持距离这个决定还不错。如果你问我多远才足够，那么我会回答
最好是阴阳相隔。你说留一口气，只要不活，总有一天实现自己的梦。我说只要努力生活，你就会发现好事总是发生在别人身上。为什么为什么男朋友不接电话，难道正在出轨？我说你千万别这么阴暗，凡事都尽量往好的去想。可能他在买菜买鸡买鸭，回家路上观看广场大妈，可能出了车祸。鱼化而登仙臭豆腐5块钱一份，10块钱两份，一天限购50份。老板给我一份。卖完喽，可以给你们的样品。那给我来一份煎饼果子吧，多少钱？啊，煎饼果子呀，还没想好。初次见面，你说很高兴，那未免高兴的早了一些。彼此讨厌亏欠的人很多，人际关系是此生最难把握。你问我怎么去改善，那么我会回答，快叫我一声爸爸。我这一辈子谁也没求过，除了在座各位的心里沙漏，我分最擅长的就是欺人不偿命。哦，还要找到人际关系。Super Idol 的笑容都没你的甜，八月正午的阳光都没你耀眼，热爱185度的你，滴滴青春的蒸馏水。你不知道你有多可爱，跌倒后会傻笑着再站起来。你从来都不轻言失败，对梦想的执着一直不曾更改。很安心当你对我说，不怕有我在，放着让我来，勇敢追自己的梦想，那坚定的模样。 Super Idol 的笑容都没你的甜，八月正午的阳光都没你耀眼，热爱185度全靠